救命莲可以吃，但吃多了不消化。在以前饥荒的时候，很多人吃这个东西。这条公路是一条碎石路，一直没有硬化。这个路在我们这个地方是很少没有硬化的道路之一了。那种是连接县村的道路，基本上都硬化了，但这条路一直没有硬化。去年是硬化了一半，然后另外一半硬化到前面的位置的时候，当地老百姓不让硬化，是不让他们修路的继续修了，然后施工队没办法就停下来了。这个路里面连接有两三个村庄，但是里面都没得好多人了。然后现在又开始继续硬化了。这次硬化道路的施工队是本地一个村里面的人，他们是比较有家族实力比较大，然后他们硬化的话，另外一个村的话，村民如果组织不让硬化的话，他们就可能去打架打他们，然后另外那个村就不敢说话了，就直接让他们硬化了。我舅舅、我外公外婆他们都住里面，但是我外公外婆都不在了。像这个路的话，一到下雨天的话，基本上没法通车，行人也非常不方便，到处是泥，你看，这车轮印子，好深的车轮印。只要下雨天根本没法走，所以说能够把它硬化了之后，对于老百姓出行还是非常方便的。现在我舅他们那个村里面就几户人了，其他人基本都搬走了。我舅现在里面养鸡、养羊。这座道路施工的末半，大概有20公分厚，20公分。挖机在做路基平整。还有半个月搞得好吧？这个我也搞不清楚。搞不清楚。结果啊，多少？还有半个月搞得完吧？差不多。前面是我舅，他从家里面走路出来了，给我带了一些青菜。舅，我呢来看下子，耍下子。这是道路的防滑槽，防滑的，20公分厚，差不多20公分厚。搞得也不算快嘛哦。这轮500米没得嘛？啊？看得500米的没得嘛？一天？啊，从哪出来？不然从哪总共啊？总共有500米没啊？总共差不多了。没得哟。从街头啊这种啊？到这哪有500米呢？哪是那远？街头都远了，几多远的？那里头都硬化了哦，都硬了啊！已经。那是啥？车搞的都硬。不然啥走那印子啊？哪来？哎，渣渣。哦，渣渣哦。哦，那个他头膜这个渣渣。走，有问题吗？走。
刘亮他喜欢吃这个青菜，现在可以啊，嗯，或者你过来的嘛，都给我了是吧？给你的。红糖，嗯，我不要红糖，你拿去卖噻。拿去拿去，我屋里还有2罐，你拿去吃了，你拿去卖嘛。你拿去。啊，可能这个比你那个不同一些呢。我那个是他们甘蔗树的红糖，啊，那不同一些。嗯，这个白花米，甘蔗树的红糖都卖100的，别个。这个甘蔗树买不呀？啊，那他这个肯定比较高兴的，这个1年取一次甘蔗树，他们就像那个李家他们，他们1年取甘蔗树取一次，然后他们放贝子花取一次，他们1年取1次。那你我就拿去卖嘛，我那还有2罐。有。嗯，今年总共搞了好多斤红糖？可能有40斤。 40斤？那种不是30千块钱？我今承受不？年说，我多懂。